哎，好久没买装备了，这段时间攒了点私房钱，金额颇为可观。原本藏在抽屉深处、书本夹层、旧鞋底部、衣柜的暗格、床垫缝隙，现在再无隐蔽所可藏，怕夜藏们都被发现，赶快出去消费一波。请问大爷，你是见到什么妖魔鬼怪吓成这样？哎，老板，这边这个能钓路亚吗？路亚能用吗？我这个用不了，用不了啊。我们这都是野钓的。野钓的，路亚不能用，这不能打窝吗？路亚是挂钩的。哦，都不行是吧？转了一圈，终于在这个货架上被我找到了一些路亚用的啊！我妈从小教育我，不买的东西千万不要问价格，别问，别问，别问。老板，我这玩路亚的，有没有那个路亚的那种产品？那杆子啊什么的？路亚的。对。路亚的有。有啊。你要普通的还是要一般的？普通的，不用太特别贵。我只是享受着买杆子的过程与乐趣，就像女人对包的痴迷，永远觉得家里少一个包。你就是在嘉定这边钓吗？对，嘉定。还是钓水库、钓河道？这没有水库啊，就是那种城市河道。这跟什么牌子啊？这个大牌子，性价比高。性价比高。便宜的。那杆梢这么粗，有没有稍微好一点的？稍微好一点。哎，有没有？行。刚到了一款，要不你看一下？好。这款刚到的，你感觉一下手感。这个我们前面几个他们拿过去反应都不错。是吧？反正比刚才那个稍微贵那么一点点。贵一点。比刚才那个稍微贵了没？这毕竟是个牌子嘛。这看起来不错。毕竟是个牌子，而且质量还可以。这个你要懂，你拿给懂的人看，一看就知道。你拿到外面抖一抖，看一看。这样也行。你试一下嘛，你到时候钓鱼的时候，你钓到鱼手感一试，你马上就出来。哦，是吧？那拿根试看。这个他们前面拿了几根，他们用的都挺好的，他们都反应都不错，还有带朋友过来拿的。好的。还不错的这个。然后颜色嘛有好几种，但是我现在店里面就这一根了。就这一根了，那颜色被他们挑掉了，都拿掉了。好的，那我拿一根试试看。拿一根试试看了。没成想，辛辛苦苦攒了3个月的私房钱，只够付杆子的零头，剩下的大头只能用花呗。迫不及待拿上我的新杆子，来到河边，准备给它开个光。这条墙与墙之间的缝隙，它只有10.2厘米，钓想下去，只能侧着身子，深吸一口气，背部与墙壁亲密的接触，摩擦摩擦，在光滑的地上摩擦，缓慢的、小心翼翼的挪动着脚步，一步两步，一步两步，牢牢贴着墙壁，宛如蜗牛一般缓慢向前。这太恐怖了，我再也不想有下次了。啊哒！哦，中了啊！哦，感谢。哦，漂亮。哦，上鱼了。兄弟们，相信我，这条青骚绝对大，至少2斤不到。我现在按了暂停键，大家赶快截图。好了，对吧？那我就放流了。新杆子开光成功！哦耶！哦耶！哦耶！